大家好，这一课我们给大家讲一下，在修图过程中有一些个性化的需求，就是图片旋转，就是这张图片我们想旋转一定的角度，我们再裁剪下来，这样的话我们看起来就是说它比较个性化一些。那好，那我们这些课来看一下这个图片旋转它的一个实现原理。有时候相机的原因，或者是有些图片为了展示的效果能够更好一些呢？用户通常会将图片进行一个360度的逐步旋转。要完成旋转，其实做法呢很简单。第一步呢就是定义一个进度条，就是用来控制这个度数，就是360度我们旋转多少度，用一个进度条显示更加明确一些。然后第二个是实现 image view 的这个 set rotation 方法。我们知道这个 set rotation 方法呢，就是旋转的一个参数，将参数动态从 C++ 传出，并且设置，在旋转后，将图片中的这个 drawable 就是这个原图片 drawable 取出来呢，利用这个 mixture 旋转，把它的参数作为一个旋转的角度呢，就是我从 C++ 取出来的，然后重新再 create 一个 bitmap，然后我们最终将这个 bitmap 保存并显示。好的，这是我们的一个思路。然后，那我们紧接着就是通过代码。我们代码来实现一下。我们先把这个之前的这个都关掉。那好，我们旋转的话，这边旋转打开吧。我们来看一下这旋转。好，这之前我给大家定义好了，这里我们就简单的快速进行下一步操作，我们就不在这里浪费时间了。好。就是 rotation，rotation 我们得需要重新怎样呢？重新创建一个吧。好，rotation，rotation，rotation，activity 吧。好，继承的是 activity 吧，onCreate 吧。好，我们是不是要定义一个布局啊？先把这为这个导个包啊。导播之后，我们跳转到这个独立界面。好，创建一个这个新的图片。那我们定义是不是要定义一个 layout？这个 layout 名字叫 activity 叫什么呢？rotation 嘛，rotation。定义好这个布局之后呢，那我们。首先得需要定义一个，我刚才给大家说了，定一个原图的话，是不是一个 image view？ID，创建 ID 就叫 array 吧。然后它的一个显示一个，给它设置一张原图吧，src，就是 drawable。这边就有一个小猫的图片，好，我把这小猫给它设置上。好，紧接着我们刚说了，把这个定义到中间来吧。好，它的默认的方式水平呢？好，那我们再定义一个什么呢？一个 sigbar 吧，就是进度条嘛，sigbar 是吧？sigbar。起个 ID 名字叫 sigbar 吧，好，叫 sigbar。那我们这一块 C++，我们这个宽度呢，我们给它先定一个200吧，200 dpi。然后它的一个 max 最大值呢，我刚说了，max 最大值我们360度嘛，是吧？360度。好，紧接着呢，我们在这个下面给它定一个 text view 作为显示的吧。作为显示的，就是 progress。作为显示的一个进度吧，我们默认显示的是零吧，是吧？然后我们再去定义一个最终得到一个最新的旋转之后的图片，我们要显示出来吧，就是名字叫什么呢？叫 show view 吧，还是叫 show view？好，show view。我们 show view 的宽高呢，我们先给它定义一个，也给它定义到200吧。比如说，200 dpi，
200 dpi 大小，随便先定一个大小。那好，我们先把这几个界面给它初始化一下。好，这一块给它定义成一样的200 dpi。两个 image view，好，image view，我们在这初始化一下，还有一个是 show view 点 v，还有一个是 text view 吧，text view progress，好，定义好这个之后，还有一个是 seek bar 吧，seek bar。好，我们把在这一块初始化这个 set content view 是我们刚才定义的这个 layout 吧，activity 是旋转 rotation。好，我们先把它初始化好，放到 view by 地点 iv 吧，强转一下。那就复制一下，这个叫 show view 吧。Show view，好，progress，progress TV，调整一下，还有一个是什么呢？seek bar 吧，seek bar，好，我们把这个放大点。得到这个之后，那我们紧接着是不是要给这个 seek bar 设置值啊？给这个 seek bar 设置一个，就是说它进度每它增加的进度是多少呢？点10吧，我们先给它 increase 进度，我们先给它设置10，这是表示它的进度意思啊。还有一个是。一个是 in scroll increment by progress by 吧，减少也是吧，increment progress by 负十，好，一个是十 increment，这是第二个进度，是第一个，好，负十。那我们紧接着再把这个 set 一个它的渐进式验，就是 set on progress change 吧，change 我们 new 一下，就是它的进度变化。好，进度变化这个 i 就表示的了我们当前的一个进度吧。看一下这个进度，那我们就是说 progress 点 set text，就是。当前旋转的度数是吧？然后加上 i，好，这就表示它的一个旋转度数。那我们这一块是不是要给这个 i v set rotation 也是 i 吧？好，rotation 也是 i。那好，那我们紧接着是要把这个。i v 旋转之后，这个 drop 获取出来，获取出来，然后最后最终再显示出来。那好，那我们定一个方法，就是将 drop 转为 bitmap，public bitmap 就是 drop to bitmap。一个参数是什么呢？一个参数是 drop 吧。好，还有一个参数是什么呢？一个旋转的角度吧。好，一个旋转角度。那我们最终要把 bitmap 转成这个，把 drop 转成 bitmap。首先，我们先得到这个 drop 的一个。宽和高吧，宽和高，点高，
好，宽高得到之后，那我们先创建一个 bitmap。bitmap 怎么创建呢？是不是利用这个方式创建？第一个是宽，是不是第一个是宽啊？宽，第二个是什么呢？高吧，宽高，然后 drawable，从 drawable 身上再去得到它的 get 什么呢？get。operator 这个叫 operator，然后判断它如果说不等于 fix format 点 operator 的话，判断它如果这个格式，判断它的这个格式。是不是这个 open queue？如果是这 open queue 的话，我们 bitmap 从 bitmap 点 config，bitmap 得到这个 config 吧，然后点叫 arg88 吧，好，否则的话，我们得到的是一个 bitmap 的什么呢？得到一个 bitmap 点 config。点2256吧，这就是相当于一个格式的判断。那好，因为这个你设置这个 drawable 图片，因为它格式是你得需要去判断处理一下。好，我们再定义一个 canvas，好，得到 canvas 之后，那我们把这个 bitmap 是不是要给它放进去？然后从这个 drawable 当中，我们再去给它点 set bounce。之前给大家讲过 set bounce 这个方法，set bounce 里面就是偏移量00，left 左右都00嘛，右边是多少？右边是不是它的宽？就是这个音的宽，然后。还有一个是下面是不是它的高？然后得到这个之后，然后紧接着我们用 drawable 点 draw 开始要画吧，把这个 canvas 给它画进去。好，画进去之后，我们再得到这个 mixture，是不是还需要一个 mixture 的参数？因为这个 bitmap 重新再绘制的话，是不是得需要？重新这个利用 mixture 的旋转，刚才给大家说 set value 是叫 pose rotation，这个 rotation 是叫我们传进来这个参数吧，就是旋转的角度。好，旋转角度之后，我呢最终我们再得到一个 bitmap new bitmap，好 bitmap 点 demo 点 create 吧。create 就是上面就是我们这个图片，然后第二个紧接着第二个参数是什么呢？第二个参数是不是我们的 x 轴、y 轴啊？mixture，因为我们要用的是哪一个呢？我们要用的是不是这个 x 轴、y 轴吧？第三个这个吧？x 轴、y 轴没有，然后宽高 mixture 和波形吧？x 轴、y 轴偏移量没有，然后宽高。宽高的话，我们就从这个 bitmap 点 get 宽点 bitmap 点 get 高，然后还有一个是 mixture，还有一个是我们设置为 true 吧，后面这个参数。好，得到这个之后，那我们把之前这个 bitmap 是不是要给它 recycle 掉？recycle 掉，防止它内存溢出嘛，溢出嘛，是吧？那好，那我们 return 的是什么呢？你是不是这个 new bitmap？这就是我们实现了一个旋转，就是将 drawable 转为 bitmap，是不是从 i 为点 get drawable，然后旋转角度是不是我们的 i，然后得到的是一个 bitmap 吧，show view 点 set image bitmap，好，那这个就完成了吧，那我们运行来看一下。好，重点这一课重点讲的就是说，把这个 image view 旋转之后，从这个 image view 取到这个图片，然后再去将 drawable 重新画的一个
画在一个 bitmap 上面。画 bitmap 的时候，首先要利用这个 mixture，把这个 mixture rotation 旋转之后，我们在创建新的图片的时候给它设置上，这样就得到一个新的旋转图片。好，旋转，然后我们旋转看一下，好，得到了吧？我们归零，好，360，是不是？这就是我们旋转的，是不是实现了？好，这个旋转呢，其实讲的是非常的简单，大家实现起来应该也是重点，就是先旋转原图，原图旋转之后，从这个取出来，得到将创建一个新的 bitmap，创建时候利用这个 mixture 和参数旋转，然后重新创建一张图片，然后得到这个新的图片，把原来图片一回收，然后这就完成了。那好，那我们这一课就讲到这里。